刚结束的小米发布会上，除了万众瞩目的小米17 Ultra， 还有一台超高端空调系列——米家中央空调 Pro 双风轮系列。那它究竟有多能打？今天一条视频告诉你。要知道，现在大家装空调早不是单纯图凉快了，都在追着3大核心趋势：性能更强劲，吹风体感更舒适，空间美学与装修要一体化。小米几乎就是点对点照着这个趋势研发的。今天刚到货，咱们就从大家最关心的点出发，用数据说话。 看看它到底能不能解决咱们的核心痛点。这次的新品米家中央空调 Pro 双风轮系列，外机都是标配的556毫米超大直径双风轮，货真价实的双风轮没拿小直径测数，这点还是蛮不错的。在这里先给大家补个关键知识点：双风轮对比单风轮到底强在哪儿？双风轮能实现双倍风量循环，换热射率直接拉满，制冷制热更快，运行度稳，噪音更低。除此之外，这个系列顶配还有55cc 超大排量补气增寒双缸压缩机、大3排蒸发器、大3排冷凝管，懂行的一看就知道，这套下来能更快换热、更稳运行、更精准控温。 小米这个新品能拿下 S 级性能认证，那是理所应当的。两款单品的区别主要在内机，人感双出风款有2个出风通道，多了下出风和人感智能控风面板，冬天制热体验更好。普通双风轮款是1个出风通道，满足日常基础冷暖需求完全够用。机型介绍完毕，咱们直接开测。首先，咱们选空调别光看颜值，极端天气才是试金石。夏天顶楼日晒，室温能飙到50摄氏度，北方冬天低至零下15摄氏度。空调扛不住的话，要么制冷慢得要死，要么制热根本暖不起来，甚至直接罢工。所以选中央空调必看宽温域和制冷热效率。这款号称从零下35摄氏度到65摄氏度，有100摄氏度的宽温域运行能力，还搭载了6赫兹超低频省电技术，不仅稳定，还能精准控温。我专门做了严苛测试，模拟顶楼日晒50摄氏度高温环境下，普通空调开1小时还闷得慌。但这款实测10分钟内140平方米全屋温度就从50摄氏度降到26摄氏度，再也没有一边凉一边热的烦恼。再模拟严寒天气，普通空调制热不便头热脚凉，大平层角落更是暖不到。这款开了不到15分钟，全屋就从10摄氏度升温至26摄氏度，沙发边、阳台、犄角旮旯处温度一致，而且制热不干燥，吹一整天喉咙都不难受。这次的硬核配置实力是真抗打，再加上6赫兹超低频技术，优化了双缸压缩机控制算法，能实现全工况稳定运行，避免频繁启停。单开一个房间也特别稳定省电。性能过关，咱们选中央空调。第二，看吹风体验，毕竟全家天天用，直吹头疼、送风不到位都不行。尤其是客餐厅一体的大空间，对送风要求更高。实测它的送风距离约15米，这送风距离怪不得能把房间暖透。人感双出风这款，冷风上出不直吹，全屋均匀降温，暖风下出，热空气从脚底升腾，媲美地暖体验。实测头足温差小于0.8摄氏度，光脚走路都不怕冷。更贴心的是，它标配的米家人感智能控风面板2.0，支持风吹人、风避人模式，靠近时自动切换柔风，太有眼力见了。更是有着母婴级认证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全方位打造、高效舒适的空气调节方案，老人、小孩、怕风人群都能找到舒适体验。而且你们看这个面板是隐藏格栅式设计，不光能和普通格栅一样美观，还能定制加长，强调美观与智能功能兼顾，简直可以完美融入各种家居风格。功能和美观兼顾，小米这把可以说是重新定义了科技美学。第三，看静音和节能，毕竟天天开噪音扰民、电费过高都让人糟心。我用分贝仪实测过，一晚调各区域噪音最低16分贝，哪怕是我这种对声音很敏感的人都不会注意到它在运行。睡觉再也不会被忽冷忽热或机械噪音吵醒。节能更是金字招牌，超节能效加上6赫兹超低频技术，简直是在省电方面卷疯了。算下来全年能省电上1000度。更惊喜的是单开一个房间也省电，堪比挂机器省电。大平层多开几个房间也不怕电费飙升。还有米家人感节能技术，人走后自动关机，彻底告别忘关空调的电费焦虑。作为小米生态链产品，智能联动必须拉满。这个是高端小区6重系统的平替，米家智能空气管理面板能直接联动空调、空气净化器、加湿器，不用一个个手动调节。不管是潮湿的梅雨季还是干燥的秋冬，都能一键切换适配模式，保持室内恒温、恒湿、恒洁。最后必须提下品控和服务，选中央空调最怕品控不严格和中文没人管，但这款完全不用愁，它是小米智能家电工厂专供的旗舰品，品控特别严格，出厂前关键零部件及整机100%质检。要知道行业普遍是关键零部件质检，产品到手价就包含勘测费、人工安装费、安装材料费等17项服务，一价全包无隐形消费，更是有着行业罕见的10年免费包修，内机外机所有零部件全包含，上门服务、人工检测等全流程免费。要知道行业基本都是6年包修，这波优势直接碾压。重点福利来了，现在预约还有福利，买几个内机就送几个除醛滤网，1.5比滤网单个价值399元，单品单个价值699元，多买多送，轻松再省下3、4千。新装修的用户选它再合适不过。现在去小米官方找客服咨询，1分钱就能预约上门勘测服务，专业人员会根据你在面积、户型、朝向推荐合适的品数和安装位置，完全不用自己瞎琢磨，省心又靠谱。从极端环境的强劲性能到贴合中国家庭的舒适风感，再到隐藏式美学的面板设置和静音省电的实用设计，靠谱的品控和售后。如果大家想在3万内入手超低频中央空调，真的很建议看看小米双风冷这个系列，称得上靠谱、省心、舒适。不管是顶楼日晒房、大平层，还是注重节能和体验的家庭，选它准没错。